打呼其实就是我有那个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他就发现怎么睡到一半我会就是停止，然后他就有测我的呼吸，就发现我呼吸是停掉的，然后他再推我，我才会继续呼吸。我这个东西是已经跟了我43年，我今年开了刀。陈乔恩活了40多年都没有发现的毛病，和艾伦结婚后被对方察觉到，原来陈乔恩患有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在进入深度睡眠之后，喉咙会突然塌陷，导致呼吸不到空气，而打呼就是为了不让自己窒息。最先发现这个毛病的是枕边人艾伦，艾伦带着乔恩去医院做了全面检查，陪着对方住了10几天医院。不得不说，陈乔恩眼光一直都不错，他以为自己这辈子都不会结婚，没想到在节目上遇到了艾伦，相处了几个月就确定了终身。而艾伦用行动证明自己是个可靠的人，对乔恩的包容大家都看在眼里。乔恩晚上睡觉打呼影响到自己后，艾伦第一时间不是去弄醒对方，而是耳机塞住自己耳朵，还细心的发现对方的异常状况。虽然乔恩比艾伦大9岁，但乔恩婚后完全就像小女生，就连心态都好很多了，不再在意别人眼光，想吃就吃。就连刘芸都在调侃对方吃太多了。不得不说，相比于3年前的乔恩和艾伦，现在他们俩真的幸福到肥了一圈。两人在芒果台综艺的见证下，从恋爱到结婚。看到这，你喜欢这对夫妻吗？